咱屯这人咋现在怎么这么不会来事儿？看我出来不能给我拜个年吗？你要不给我拜年呢，今天我就给你们拜年。过了16到17，可以这么说，送走了猴，迎来了鸡。大人啊，瞒不住了，出来打个招呼。过来好，好好说点拜年嗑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如果我现在没猜错的话，坐在我前面的这帮人是观众吧？孩子，这已经露馅了，你能不能大方出来跟大伙好好说话呀？不是，不爱出，给我打扮，给我今天给我打扮的像个小天仙似的，领我来这养蛤蟆这地方坏我啥呀？啥小天仙？我这不出来领你找工作来了吗？别老小瞧养蛤蟆的，就咱们村子这几年你是没在家，这蛤蟆让唐大蛤蟆给养的，越做越大。能有多大？多大？在咱们乡里头，那也属于是500强企业之一。我们乡一共有499户，他是500强。他你们强哪去呀？他要扩大企业，招收高端人才。我为什么把你打扮这么潇洒、威武、霸气、帅？我怕人瞧不起你，人不用你咋办呢？瞧不起我，我还不用他呢。此处不留爷，自有养老院。我是金子，我迟早有一，我还怕我花不光啊？这孩子，你别两会两句成语，能不能这词儿啊？一会儿进屋了，给唐大蛤蟆用上。多甩点文词儿，当今流行的词儿，你这套词儿一说出来，唐大蛤蟆都容易给你跪下，你知道不？我告诉你，一会儿多用点什么呢 ？GDP 呀、FG 呀、WC 啥的就得用。啊，那我懂，反正我总去。嗯，那行，你把这拿了，拿这玩意儿，拿酒干啥呀？你傻呀？大过年的，你能空俩手爪上人家呀？我根本就不想上他家去，我学的技术跟他根本就不搭边儿。我在城里边绝对是用计算机控制挖掘机炒菜。我上这干啥？我上这地方，我上他养蛤蟆这地方，我还能甩子啊？我这孩子说话怎么这样？那甩子那蛤蟆比你甩的多的多了，他用你甩啥子？我告诉你啊，如果唐大蛤蟆要把你招收过去，就算完成了你老姑一个心愿，你知道不？懂点事儿，听着没？听着啊！一会儿进屋千万记住，别管我叫老姑父，你管我叫老姑父，那我不糊吗？咱俩就装不认识，听着没？不认识干啥呀？你养蘑菇多有名啊，认识你多有面啊？有什么面啊？你是不知道，乡亲们现在都知道。我跟唐大蛤蟆，我俩从小就不太和谐，隔三差五我俩就出去以武会友，不太和谐。你要知道是咱俩是亲戚，也不能用你，你就站着别动。好，听着没？听着了。到时看我眼色行事。你进屋了，我看着你什么眼色行事？听声会不？听声会，我总听那玩意儿。听声，一会儿我要跟唐大蛤蟆吵吵起来了。吵吵，进屋。嘎巴一个大嘴巴子给他，你要给他一嘴巴，我夸给你电炮，就这么干，就这么干啥呀？就这么干。我俩要吵吵，你就在外头别进屋，听着我乐了，马上进屋，听着没？记住了，记住，进屋别冒虎壳，唠文词儿，记住没？记住了，咱俩什么关系？我不是你老姑父。蛤蟆，都在家呢。滚！怎么了？你们笑了吗？我不笑秃噜了吗？早滚住！好。蛤蟆，在家呢。刚才那人谁？你认识不？你认识不？我不认识，我想揍他。我都没瞅准那是什么玩意儿啊？那都啊。是吗？不是你来干啥的了？
是我过来看看你呀、啊。你还有这好心眼吗？啥话呢，大蛤蟆，咱俩这么多年了，我来看看你不正常吗？行了，今天你赶得不巧，我这两天心情不太好，你呀、啊、赶紧就回去啊、哦。别这么说话，是不是？我觉得呀，你现在这企业干这么大，钱也挣着了，是不是？你还有啥发愁的？我是想把我这个企业做大做强，可是我深知道我自己我的水平不够。听你这么一说，我觉得哈、哦，大蛤蟆，你现在思想进步了。哎呀，企业做得越大，觉得身边没有人才。如果我要没判断错的话，今天应该是有贵人登门呐。咋了？你过来。我说大蘑菇，嗯，今天乡长真给我打个电话，说有一个叫小周的，今天要跟我来谈合作。哎，这事儿你怎么知道的？有没有这事儿？有，有啊，有。我也是瞎蒙的。这这不对劲呢，不是？别动，怎么精神不正常？来来啊！不是你谁来？谁刚才谁笑了？笑不笑咋的？跟你有关系啊？出去！刚才是不是你笑了？我笑了咋的？确定是你？确定是你笑了？你没笑对不？我笑的啊！我进来了。你好，大蛤蟆。啥话？说啥呢？我大嘴巴把你牙给你踢掉。啥话？唐蛤蟆是你叫的吗？这也是唐老板。起开，我不认识你。唐老板你好，我叫周大鹏，叫我小周就行了。哎呀，你就是小周。哎呀，初次见面，两瓶薄酒不成敬意，还望你从我手中把它接过去吧。不是，我想问你，初次见面你为什么给我送酒？是谁让你给我送的？啊是让我来的那个人让我送的。是吗？对呀、啊、是他让你给我送的。哎呀，太好了。请坐啊。哎呀，认识你咋的？我不认识这个陌生人。我们有事儿啊。你坐呀。来你赶紧靠边，我们谈事儿呢。快快快快。哎呀，我服你了。你这缺人吗？啥话呀。啊，唐老板这么大个企业缺人吗？缺人才。我就是人才。哎呀，谁用我谁发财。哎呀，太好了。那这么说，小周同志，今天你是来跟我谈合作的？我是救你来了。救我？让你的企业起死回生，生机勃勃。哎呀，博大精深，身猴有鸡，虚狗害猪啊。我长这么大岁数，没听过就这么棒的这潜台词。我就说心里话，他在我心目中就这个人，听他说这几句话，肯定是才华特别的横溢。我说你这就别说话了，行不行啊？我们这在谈正事儿，你说你在后边叭叭叭，你这样你能待你就待一会儿，不待你就走，这嘎不欢迎你，行不行？你干嘛呢？你在这，你说你这么大岁，你没眼力劲儿，你这。哎呀，这你来这，哎呀，还整这么一大桌子一盘菜呀？你别看就这一盘菜，但是意义相当的深远，看着没有？这就林蛙哦，是我亲自养的。这盘菜是今天我特请厨师给你做的，就等你到这来品尝品尝。哎，常言说无功不受禄，大丈夫不食嗟来之食。就凭盘臭菜就想腐蚀我的灵魂，什么意思？不拿你钱财，不替你是蛤蟆。那个有酒吗？哎，有，我现在给你抢啊！哎，大蛤蟆，你说这酒啊，说心里话，就这酒我都没喝过，你尝尝。
怎么哪都有你？那个陌生人，那个陌生人，你也过来尝一尝呀、啊？可以呀、啊。喝什么乙呀、啊？可以呀、啊。去去去去去去去。小周同志，这个蛤蟆呢，你可以先尝一尝。完事呢，吃完以后，我有些事啊，想详细的问一下。就是你头两天给我发那个叫 PPT 呀、啊、？P 什么 P 什么 P？ 就是 PPT。我确实不明白这个等你吃完以后你给我解释一下，你先吃，我到后边我去把这材料给你取来，行不好呀？好好，你慢用啊，慢用。屁什么，你给他发什么了？没加到微信呢？没加微信？没有啊。他怎么吃？你好，请问堂主在吗？你哪位啊？啊，我是乡长派来负责经营的小周。前两天啊，我给唐总发了一份 PPT 啊、嗯，哪？啊，你就是发 PPT 的小周啊？对，是我。没事，老师发那玩意儿有意思吗？不是，我发这份 PPT 啊，对唐总来讲是相当重要、相当关键的。没用，你发完他也看不懂，你都不如发点笑话或者表情啥的。不是，那个，请问您是？我，啊，我就是，唐老板是老大，我是唐老二。啊，你有事吗？有事，我跟堂主今天约好了，改天了。啊，他没在家，你出去吧，去。没带吗？没带。不是，我约好了、啊。去。别吃了。别吃了，整岔劈了。咋的了？人唐老板找那小周真来了。啊？那我赶紧吃啊，一会儿不让吃了呀。不，你心这么大呢？哎呀，不是、啊，小周同志啊，你看看我呢，把这个 PPT 啊都列成了、这个。我问一下，唐总什么时候回来呀、啊？谁找我呀、啊？哦，啊，那啥，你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。啊，那个，这个是唐总。哦，你好，你好，那个，你听我说啊，这是招聘服务员的，他想来一趟，让我给打发走了。你招服务员，他上饭店呗，他上这干啥的了？啥话呢？大饭店不也你开的吗？这小子挺聪明，只要你点头就完事了。我说先生走啊，你这个来了就别走。这样，既然你来了，我给你找点活干，你把那碗筷啥都给我收拾收拾。我呀？对，就你。不是啊，对我。那啥，你这玩意儿就得从基层做起，你慢慢干点活，完了你就是不是？你去收拾收拾东西。那个小周啊，哎，没招呼你呀、啊，你挨啥呀？你收拾桌子。那个，你赶紧干活啊，别影响我们谈事儿。那个小周啊，没吃完呢，我看不着。小周同志，同志，我问问你啊，我首先问你请教一个问题，这个为什么要减少碳排放？这个碳排放。哎呀，问题问的好啊！啊，问题问的好啊！是碳排放，是平时喜欢吃火锅不？怎么意思？吃火锅，咱们是不是总喜欢吃那种铜的碳火锅？有时候是那样。以后改成电磁炉，是不是减少碳排放了吧？不是，你这个跟我养驴蛙它有什么关系呢？也是养驴蛙，你是不是得烤蛤蟆吃？以后尽量少烤，你可以红烧或者是生吃，蘸点辣根啥的。这位小兄弟挺有才呀啊！但是据我所知道，这个碳排放是什么呢？现在我们国家正在倡导低碳经济和绿色经济，现在咱这个林蛙养殖也得跟着社会和谐发展，说白了它得有可持续性。它跟你这个什么烤蛤蟆和火锅它有关系吗？你这么说，你这么回答啊，对方，你这么回答我，你这么回答也对。但是那个老头是不是应该有所作为了呢？你啊，对呀、啊，你干啥的？你干啥？人谈正事，你是干啥的？不是，我不去扫地去行吗？会扫不？人谈正事。这样，来，那个你不用扫了，你过来，你上这儿。这个我问你一个问题啊，众筹是怎么回事啊？唐老板，这个、有点说话有点不拿我当人了吧？问我问题怎么瞅他说话呢？众筹，众筹这还不都你来服务员去靠边来？
种畴。什么意思？种地懂不？农民种地，农民每年都是种地，那他每年都种啊，是都种，他种，他每年种，每年都种的情况下，今年种啥呢？种，今年种的种，今年种点啥呢？哎呀，愁啊，种啥呢？你可拉倒吧，还愁？他这不把你愁死呢，还得愁？唐总，我给你解释一下啊，我理解的这个众筹啊，就是一种新型的融资方式。嗯，说个最简单的，就是把大家的钱放在一起，共同干一件事儿。说白了，这是对您是一件好事。那跟什么种地发不发愁那有什么关系啊？啊，你靠边吧，你这，我祝你下辈子还当服务员。你们吧，你们别瞎吵了，没人没有用。这小子你哪的？你服务员你就扫地就得了。这么大老板他对钱发愁吗？他这是啥概念吗？不是你们干嘛呀？他一个人不是你们摊事是我摊事，那来来你摊我走行不？还有问题没？啊，不是，那我再想问一下 ，IPO 是怎么回事？问对人了，你挨过批吗？懵了吧 ？IP 就是打雷，就遭雷劈，就是 IP。那么 IPO 呢？就是批完之后 KO。就是我明白了，就是你让你给 K 倒了，起不来了，是不是？批倒了。你瞅你这样，你是没少 IP 呀、啊、你。哎呀，而且还批的挺严重啊啊！就别犟了，就你们谁也别犟。他批那回是我救回来，我不知道。不，你能不能不说话呀？谁到了？你来，你过来。唐总。我给你正确解释一下什么叫 IPO， 首次公开募股就叫 IPO。 你接近我的解释，你再看看你说的能一样吗？来来来，你过来你过来，你这么愿意抢答，我问你个问题，说一个企业要想搞得好，在销售这方面你有什么办法？对呀、啊、办法。嗯，你说吧。笑话。笑话。办法。他还办法。今天你展示才艺吧。哎呀，一个字儿，什么？喝，喝，喝就完了呗。来，很简单呐、啊。来，唐老板，很简单。嗯，比如说你是老板，想找我谈一笔大单，好，是不是、嗯？我怎么能把这个单签成？嗯，啊。哎，我说、啊，你记住，年轻人，咱们谈的是生意，是不是、啊？我们不是来喝酒的了，这解决不了问题。干了，你喝多少都没有用。干了，你干有用吗？给面子不？我凭什么干呢？我凭什么给你面子？哎、这不是哥们儿不？啊，去，啥时候都不是哥们儿。把单拿来签了不就完了吗？啊，你喝完这么多酒，我就把单拿，咱俩就得签，这就叫谈事儿啊。不签是不？有你这么谈的？就是不签是不是？你行了行了行了，比我是不？比还比我呗？比，我今天我就看不信，我就签不了你这个，我比行了，别喝了，这么话什么什么话？这是服务员，你是服务员，怎么跟老板说话？我怎么跟说话？这什么年代了，还是这么谈生意、啊？什么什么话？跟哪说话？你说什么说什么？我说什么话？我话不话了？我半天我这又没说话，我哪有你这么谈买卖的呀？你半天一个不回说话，你得喝酒，你有能力你有实力。你啥都没整，不用你抓了吧？你搁什么酒呢？是不刚才谁拿机关枪扫我一下子？小周同志，你也别生气了，遇到这种人没有办法。这样，你呀、啊、什么都别说了。其实当你回答我第一个问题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你非常有问题。我不瞒你说，这才是真正乡长给我派来的人才，小周。你是哥们儿不？你是酒蒙子。太气人了！来来来，你上那边去。屁股挺懵的。小周同志啊，我不瞒你说啊，就像你这类的人，我是盼星星盼月亮，今天是终于把你给盼来了。哎呀，唐总啊，说句最心里话吧，我就是从这个农村走出去的，在外面这么多年，掌握了一些知识，但是我一想这些知识还得回归于农村，所以我就回到了自己的家乡。我就想带着咱们家乡的父老乡亲们干一番事业。我早就听说呀，咱们村里有个蘑菇大王。对呀，咱们村里人都知道，在养蘑菇这一块头子，我属于是大王级别的。闹去，闹去。
谁出租大王？谁出租大王？拿我！哎，我垫个二行不？垫什么二？垫二，你说没事儿了？要不要？不要你说，叫出帅点。拿我当人不？当什么人？你自己都拿你当人，当什么人？久仰。早闻大名啊！啊，您就是蘑菇大王。这就是大蘑菇。哎呀，唐总，这样啊，你的灵蛙产业或者蘑菇产业，如果要是强强联手、互相配合的话，不久的将来，我们的事业就会面向全国，走向世界。哎呀，太好了！我希望咱们两个强强联手，是吧？带领咱们这一片的村民，是吧？共同发家致富，你看怎么样？没毛病啊！哎呀，认呗啊！唐老板，我就有一个要求，你说。能不能请我大方的吃顿灵蛙？没问题呀、啊，咱这样，以后啊，咱们在一起吃饭的时间还长呢、因为啥呢？我们要一起共同合作，在我的心目当中，你们俩就是最佳的合伙人。哎呀，走，喝酒去，喝酒去，走。谁是最佳合伙人？说谁跟谁是一伙人？垫个二都不让垫，垫个二我给你打个春天。